现在是早晨的7:44，你正在往上班的路上，还是在家里享受一顿美好丰盛的早餐呢？在今天的晨光，我们要一起来阅读一本好书。今天是四叶妹妹的生日哦。在11年前，绿绿老师结婚，然后10年前生下了四叶妹妹。四叶妹妹是婚礼带来的礼物哦，所以呢，今天在回顾里面看到好多，包含我当天呢预产期当天落红，然后这个四叶妹妹的阿公带她去吃绿老师人生的第一餐麦当劳早餐。有时候觉得写脸书真的是一件很有趣的事，我称它为生前墓志铭也不为过。如果有一天绿绿老师回到了宇宙了，那四叶妹妹就可以透过脸书呢去回忆绿绿老师还存在这个世界的时候点点滴滴哦，而且呢是不急不徐哦，不用赶日记的方式。上次听到有人说，因为疫情的关系呢，暑假很多小朋友都待在家里，然后就不喜欢写功课，结果一大早呢就应该不是一大早，就是在开学的前一天呢、一个晚上写下了40篇日记哦。我想那个不是日记哦，那个已经变成月记啊，还是周记，还是年记。好，那我们今天要分享的这本好书呢，就是今天要跟四叶妹妹分享的，但是绿绿老师先来开箱。也就是说，妈咪虽然送她生日礼物啊，但是呢，阅读呢是我想要送给她最好的礼物。所以，我们现在先来把这本书打开。那这本书也是，就像生日礼物一样，都是爸爸妈妈送给她的哦。所以，等她下课的时候呢，就是会一起跟她阅读这本书。这本书的书名叫《橘子禅》，橘子禅呢，意味着就是在这个日常里面，水果橘子就可以呢，知道说我们好像有很多事、很多人、很多物是有一些道理的。好，呼吸也是一个道理哦。好，这个传颂超过30年的正念畅销经典是正念哦，一行禅师是念一行还是一行啊？我是觉得念一行比较好听哦。一行禅师最深入生活且直指人心，最简单易行的作品。好，就是让我们的内心呢充满着平和 peace in every step， 就是我们呢随时都觉得自己是 OK 的，是稳定的，是安静的，是喜悦的。吸气，我让身体平静；呼气，我微笑，安住在当下此刻，发现平静跟喜悦。每当你看见一颗橘子、一片树叶或一块面包的时候，都可以深入地透视它，在其中看到了宇宙万物，深入观察事物，看清改变自我与运转环境之道，从己身开始，在当下的这一刻创造和平 peace， 所以它就是 peace 在这里哦。在当下的这一刻，我们怎么创造和平呢？在每一口的呼吸，也正在跨出的每一步哦。那它是一个橘子来做一个，就是象征投射哦。好，那橘子禅呢，是禅师代表作品之一哦。这位禅师呢，秉持着菩萨行的慈悲与南传观呼吸的法门，兼容禅中一念解脱的只落当下，实践于日常生活中的分秒，方法至简却效果宏大，至今影响佛教界深远。本书已经有30多种不同的译本，那在这边要是我们把它当成是一本书来阅读，而不是当成一个宗教哦。好，那下面有达赖喇嘛跟释慧明法师还有游祥周教授的这个推荐文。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他的目录。
好，我们先来看一下禅师哦。禅师他生于越南哦，16岁呢就归元寺出家了。好，是第42代的传人哦，在1926年。哇哦！然后在2017年，他推出了《正念奇迹》这个纪录片。天哪，我怎么现在才认识他？好，他除了呢通晓越南文、英文、法文、中文、佛教论述，他还有写诗集、小说、戏剧、传记呢。天哪，我怎么这么晚才认识他呢？真的是世界啊，太大了，我们呢要认识那么多人事物真的不容易哦，所以只能呢把握当下咯。那我们可以看一下他的目录哦，好干净哦，怎么样的呼吸，好好，然后呢怎么样的转化跟疗愈，好，怎么样的往前进。那橘子禅就是他其中一篇啊，哦，那他用一个篇名呢来当做他的一个书名。好，那我们今天要进行的方式就是先翻到第9页，再翻到第19页，刚好是4页的生日。那我们就来先来看一下第9页。哦，第9页就是达赖喇嘛的序啦，哈哈，他说要 peace， 要从我们内在开始酝酿哦，哈，好，那这个序我想就是很简单，那我们就来看19页。好，今天为您推荐的好书是一行禅师的橘子禅，这本新书呢非常的棒。好，再来19页再谈的是也是教授游翔周他的推荐。好，他在告诉大家这本书怎么用，它是个生活法的禅法哦，从洗脸刷牙洗澡浇花吃水果 洗碗擦地板开车散步拥抱到工作都可以正念。好，那既然这2页都是推荐，没有看到禅师本身的写作，我们再把9+19=28，好，算是一种仪式的方法。好，好，28页呢，好的，他在谈的是看一下这一章哦，他在谈的是禅师的生平啊，好，他的生平，然后他出生发生了什么事，他经历了什么事。好，那我们最后一次盲翻了哦，就这样闭眼，好，随便翻 OK。 好，来，我们来看一下，真的是很适合我们。他说有时候谈艺术最好不要用艺术，因为只要行为正直保持觉知，我们的艺术自然会绽放哦，我们不需要谈论耶。这让绿老师想到，那就是善良也不需要谈论，因为善良就在你的心中。那爱呢，爱也在你的心中，那么所以一切的一切都不需要谈，因为你自然会散发出来。当我们知道如何让自己平静，就会发现艺术是美，是分享平静的一大妙法。果然印证了绿老师在每日的公益直播里面呢，在谈论的用树心疗愈来成长我们自己。艺术表现呢，会以某种方式产生，但存在本身是不可或缺的，所以我们必须回归自我，当内心有喜悦有平静，艺术创作自然呢水到渠成，这样的创作呢会对这个世界有正面的贡献哦。所以呢禅师说的就是说，你不需要是一个艺术家，你也不需要说你自己呢要画得多么的这个唯美，或是多么的就是世俗的标准，你只要告诉自己啊，我就是艺术家，或是我内心平静，我在从事一项创作，这样你就是艺术的一个推广者，或是艺术的一个实践者了。太厉害了，就用几行话就让我们明白，每日的写作，每日的运动，每日的图画，每日每日我们所做的一切其实都是一种艺术的行为。好的，今天把橘子禅这本书
介绍给大家，有空的人可以去翻翻，去了解一下如何在呼吸、微笑、步步安乐行哦。那我们今天就要来写下这本书的封面告诉我们的事情。今天这本书告诉我们的事情是 Peace in is every step。 好，这是呢我们要得到这个平和是在每一步每一步路。那我们就开始来今天的写作吧。今天要写的呢是我们的木纳美软笔，我们写下 Peace is every step。 在生活的当中，我们一直呢都在找寻内心的平静哦。那为什么内心平静如此的重要呢？在我们今天一行禅师，来自越南的这一位哦，太厉害的禅师，我怎么今天才认识他呢？他所写的这一本书《直子禅》哦，透过呢呼吸、微笑、步步安乐行。那我们现在写的是他在书的封面告诉我们，每一步路就是平静的开始。Thank you.
家截图，早上的7:59，我们完成了《橘子蚕》这本书的导读认识，以及我们写下了在书的封面禅师告诉我们的话。原来平静、和平、冷静，或者是内在的觉察、安定呢，就在每一步的呼跟吸之间哦。每一步路，每一次的觉察，我们都能慢慢的找回自己。我最近有一个很大的一个感受，就是我们常常都说生活碎片，因为我们碎掉了，所以我在每一次的爱跟每一次的回顾当中，把自己拼图般的碎片拼回来。但我忽然有了另外一个想法，就是生活的碎片固然令人伤心哦，但是生活里面也有所谓的火花，就是温度感。那与其去注意碎片拼回来了没有，不如去注意当下的每一次的火花温暖。这是我个人的亲身感受哦。一直注意碎片拼不回来的，但是如果一直呢关注着这些火花，小小的火花堆会堆成一个大大的烟火，那你也会觉得那一刻虽然是心碎，却也可以是幸福的。Every step 的中文翻译哦，我觉得每一天我们都可以这么做，在这么做的情况底下，我相信生活的碎片回来了，生活的火花也一直存在哦，因为我们一直在执行一件事，就是 me time。你应该有注意到呢，我们有时候第一次写用这样的笔、这样的纸张、这样的文字，你会觉得好像跟自己过去的这个习惯不太一样，所以你就觉得有点辛苦啊，或者是说我觉得不习惯哦，那这个就是脱离舒适圈啊。当我们呢吃饭呢、食衣住行呢，我们有了既定的一个所谓的step 或者是 SOP 哦，我们就会去很习惯那样子的一个我早餐要吃什么，我中餐吃什么，晚餐吃什么，我去饭后去哪里散步。但是呢，如果你试着让自己呢就是做一个超开展哦，你或许会发现原来我也可以做不同的选择。选择就是生而为人最重要的自由。好，你可以选择过什么样的人生，你可以选择呢跟什么样的人在一起，你也可以选择什么样的心情。
所以我是在想这一本橘子禅，他要谈的就是一直选择吧，只是用这个禅师的说法呢，他们非常的博大精深，有水准哦。但是呢，在绿绿老师这个大神的眼光里面，就是选择。我们就是一直在选择人生，你可以选择耍坏，你可以选择变好，你可以选择堕落，你可以选择豪奢，你也可以选择极简，因为你的选择就让你的生活形态变得不一样了。你可以选择快乐，那你也可以选择哭泣，你可以选择自我了断，但是你也可以选择勇往前行。这几天的这个地震是不是让我们有感呢？是不是让我们觉得说，哎呀，活着真好，哎呀，还好我们家没有倒，哎呀就会有很多的哎呀出来了。所以呢，我们都是要发生事情的时候才能了然于心哦。这就是人类一个很大的 bug， 人类的 bug 来自于呢，我们非常容易习惯曾经拥有。好，我们都说哎呀，不在乎天长地久，只在乎曾经拥有。但是曾经拥有有时候是一个习惯哦，这个习惯也蛮要不得的，因为你就是习惯了，所以你就不会珍惜了。好，要练字的同学可以做一个截图，我们进行下一个阶段。今天的人有发现绿老师不会这个按照顺序写我的书，没错，我就是在今年开始呢选择做随性的自己，所以呢没有从第一页开始写，那就会处处有惊喜，会没有焦虑感，因为整本书好像快写完了，事实上并没有。好，今天要写的是绿真言，在2022年9月18号11个小时前，绿老师发在我的那个 Facebook 里面，一直都在写别人说的，偶尔来写写自己说的吧。原因是因为有伙伴跟绿老师讨论呢，到底这一篇绿老师写的是什么意思啊？我才知道原来我写的太深了吗？现在朗读一下哦，幸运往往不是一时哦，是所有慈心的累积。幸运每每不是一刻，是所有幸福的加成。所以你会说我好幸运哦，在你努力很久之后，终于获得的成绩。所以你会说我好幸运哦，在你努力很久之后终于遇见的缘分。由此看来，幸运恰恰不是一句，它不是幸运而已，它是所有良善的回应。幸运不只是幸运哦。那有伙伴留言说，那是不是越努力越幸运？当然咯。那在这为什么绿老师不用幸福来称呼呢？因为我在这个四月生日的礼物当中也看到了自己的礼物，好朋友送给我的 Good Luck 的项链，这个是字母项链，闺蜜项链哦，真的觉得好感动，好惊喜哦。那所以我就把 Good Luck 这个幸运呢，来为他写上一首小诗，然后送给我的好朋友。Thank you.
好，我们来解释第一段哦。幸运往往不是一时，是所有慈心的累积。你常常觉得我好幸运哦，除了那个中奖之外，但是我要讲，中奖也是一种应得的回报嘛。很多我们传统就是说，祖上有德，所以你才能三生有幸嘛，哈。所以我认为幸运不是一时的。你忽然觉得自己好幸运，其实不是啊。是因为你真的很慈心，你真的很善良，你真的很 nice， 所以呢，你得到你该有的。可是我们因为呢，对自己不够自信，对自己呢不够肯定，对自己的价值不知道，所以你就说我好幸运哦，我好幸运买到了今天早上的限量版，噔噔，那个噔噔自己填进去。像吕老师就会说，我好幸运哦，我买到了挂包。可是有人说，我好幸运，我买到了 LV 限量皮包。每个人对于幸运的价值是不一样的，所以幸运这两个字呢 ，lucky， 它其实就是好的事情发生，好的运气发生，这样子而已哦。比如说，我好幸运哦，今天找到一个停车位；我好幸运哦，今天上班迟到没有被老板骂；我好幸运哦，今天没有写功课老师没发现；我好幸运哦，等等。这个是发自内心就哦，忽然呢觉得自己好像有一点这个小走运的感觉哈。好，再来我们来进入第二段。幸运每每不是一刻，我们常在想说，哎，我好幸运呢，我幸运就是这么一刻吗？哦，我好幸运呢，我呢这个交交作业的时候呢，忽然发现我有个地方没有写好，赶快补上，我好幸运哦。但是其实是因为你有检查这件事情啊，我好幸运哦，我这次地震我刚好呢没有在屋子内，所以屋子倒了，我呢非常的幸运，没有被压到，没受伤。我们觉得这一刻幸运就是这一秒啊，但是事实上呢，我们的幸运不是只有这一秒，它是累积的，它不是在这一刻才发生哦，它是呢一直在你身边，然后是幸福的加成。幸福是一种状态，是一种生理跟心理的总和哦，所以你就觉得说啊，我觉得现在的日子过得真好，哎呀，我好幸运哦，我今天呢居然呢可以买到卤味耶。曾经有个学员这样跟我说，我就觉得啊，这样一个小确幸就让他这么幸福哦。所以幸运跟幸福之间的关系是正能量的，互相依存的。但我们没有要走哲学观，所以我们也不用太去解释说，那幸运呢是物质啊或是外在的，那幸福呢是精神啊是内在的。
我们就是很简单，绿绿老师用文字呢跟大家来分享，你的幸福呢越来越多，越来越多，就像那个火花，人生的火花越来越多，多到你忽然觉得说，哇，我好幸福的时候，你就忽然就变得好幸运，就说，哎呀，老板呢说要跟我加薪哎。那因为你每天都很幸福、很快乐、很正能量、很愉悦的去工作，那老板就看到了，老板就觉得说，啊，我这个员工真的不简单呢，在这个后疫情时代还这么努力耶，所以呢，哎，来给他加薪吧。啊，当然这个只是我的举例了哈，所以我才会解释说，哦，是幸福的加成。我们先有了心理状态，内在的平静，外在的给予，这个 lucky 就会出现咯。那接下来第三段是我的解释哦，所以你会说，我好幸运哦，在你努力很久以后终于获得的成绩，就是因为我们一直在努力，一直在努力，一直在努力呀。那你虽然觉得自己不好，可是你真的很用心，老天爷就会回报你。比如说你本来觉得你自己只能考60，结果没想到拿到成绩单，老师给你90，那这30分其实不是智力，也不是智商，它是呢，哎，给你的一个小东西，就是心灵的平和。哎，谢谢告诉我，心灵的平和让你觉得哇，我得到东西了。如果你一开始就说我是100分的料，然后结果老师给你95，你就心里面就会很坠落感哦。那所以你会说，我好幸运哦，我单身好久哦，努力这么久，终于遇到你了。是因为你在单身的时候把自己准备好了，是因为你呢先把自己变成一个有层次的人，你自然就会去遇到另外一个跟你一样发光发亮的个体哦。所以呢，我们把这两个例子加起来，好，我们就来写越努力。你看我还改写自己的文字哈，越努力呢越幸运。当你在努力的时候呢，很多人都会来看见你哦。那我们其实这一篇小短文也是一个示范哦，就是我们的学生常说，老师我写不出来，那我们常都只是会运用很多网络的文章，比如说如果你想要一匹马，你就要先有一片绿草，因为马呢是会随着绿草而来的。好，那如果呢你想要有蝴蝶，你就必须先拥有一座花园，因为呢花如果开了，蝴蝶就会来。然后甚至会说，你只要做个善良的人，青鸟就在你的身边哦。那这些例子已经太多老生常谈了，所以呢，绿老师呢也是写给我一个大一的学生看的，告诉他说，我只是收了一个 good luck 的项链，但是我就可以写出小短文，而且是自己的文字，没有任何的引用。当然，这就是一种生活禅吧。虽然我没有一行禅师这么的厉害，精通各国语言，然后到世界各地去推广他的佛法，我也不是宗教的代言人，但是呢，哎，我们每日的自省，在正向的能量当中，我们还是找回了我们自己哦。不要说是碎片拼回来的，我们应该说把我们流失、迷失、丢失的人，就是那一个我们自己呢再带回家，所以我们是在回家的路上。Thank you.
后的总结是幸运恰恰不是一句，我们常也会对别人说，哎呀你好幸运哦，你怎么这么幸运，你知道吗，那是因为他非常的善良，或是他非常的慈心，或是他一直都营造了生活的幸福，而宇宙给他的回应。如果我要说幸运是宇宙给的回应，那我要说幸福是自己去捕捉的美好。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呢，幸运呢是外来的，你会觉得啊，我捡到十块，今天就有加菜十元。但是幸福没有办法给你，幸福是你自己的感受。我觉得我现在好幸福，那你就真的幸福。我们不比较，然后不期待，也不去追忆过往，也不去算计未来，我们就在当下。我们当下吃到了一颗香喷喷的卤得很入味的卤蛋，然后你就觉得我好幸福哦，幸福感就起来，然后你就会说，哎呀我今天好幸运哦，我吃到铁蛋耶。所以呢，如果你要先拥有这个内在的平和，你就必须要先专注所有的美好。这个就是绿老师所谓的火花的效应哦。火花呢，它就是一直都存在啊，就像这个卖火柴的小女孩，她给自己点燃了一根又一根的火柴棒，那在这个火柴棒里面看到了幻影，那些幻影就是幸福。所以幸福唾手而得的感觉，是因为它是你珍惜当下的加成哦。我们因为珍惜所以感到幸福，我们因为专注当下所以感到幸福。所以当一个人他可能环境很恶劣，或是他遭遇很痛苦的事，但他却能表现出很幸福的时候，你要过去拍拍他的肩膀，然后呢对他按个赞。也许你会对他说，诶你好幸运哦，但是你不知道他内心已经是千疮百孔了。解读一下，所以祝福 good luck， 当我们祝福别人 good luck 的时候，其实他必须从内在先感到幸福，感到幸福的人就会一直觉得自己好幸运。今天的功课是幻想一下你今天的自己是什么形状。关于内在的平和，我想要用具体的方式带领大家去体验。内在的平和其实很难，它不容易，但是它却极度需要出现。所以如果我们可以练习内在的平和，我们读完禅师，但是我们却不懂，这是正常的，因为我们不是禅师啊。如果我们是禅师的话，我们今天也不用去寻找平和，因为平和就在我们身上。所以如何让自己平和这件事情，在这个世代里相当的重要，因为我们很容易因为不平和而感到焦虑，而感到呢没有价值，而感到自己
这个什么，昨天四叶模仿了陆剧讲了一句啊，生无可恋，因为喝不到那个东西。生无可恋这四个字，我在想说他是一个十岁的孩子居然用得出来啊，他的阅读已经超龄了、哦、然后他就说，妈妈我生无可恋。当我们在这个世界上活着的时候，没有可恋战的，没有可眷恋的，没有可恋上的，你就会觉得生活没有价值感。生活的价值，生活的仪式，真的要自己来营造，不要等别人给。所以我再次重申，幸福是由内而外，幸运呢是宇宙给你的鼓励哦。就像前几天我们的学员呢，在这个网络上有绿绿老师的这个恋恋缠绕525，跟着 Sophia 老师一起525，对不对？里面就放了一篇小丸子呢，在说这个给出去的糖果最后会回来，然后我就说我要棒棒糖。每天的甜呢，每天的一个 sweet 就会让你呢，哎呀，感到自己无比的幸运，每一天一点点就好了。好，我今天来示范的是内在平和幸福感的模拟具体状态。我觉得我今天是这个小小的化石。我刚刚从我的书桌上找了一个我的心爱物。好，那我就把它的形状描下来，你看是不是很好玩呢？好，那我希望我内心达到平和，所以呢，我告诉我的内心，你很棒。好了，连线了，你好有价值哦。好了，有连线了，你值得。好，连线了，你真无价。好，连线了，这就是一个正向语言暗示哦。接下来，我的心脏很健康，我的肾脏功能非常好哦。啊，我的脚已经复原了，我的眼睛恢复正常了。好，在连线的时候，我们可以试着转动我们的纸张，连到你不想再连为止。但是我们等一下再画的图，你会因为你连线过多而画的辛苦。好，我每天的笑很可爱，我每天睁开眼就觉得自己好幸福。好，大概到这里了，你的下订单结束了，我们就开始第二阶段的订单。好，那先给大家一分钟赶上我们的进度，来听一段音乐。今天要播放的歌曲呢，来，我们来听听。前阵子呢，这部日剧刚下档，但是被骂得很惨，因为它的结局跟这个书完全不一样。那绿老师就要来给大家听《沉香如屑》的插曲《忘川》。《忘川》是由陈毅所演唱的，我非常喜欢这一段歌词。忘记所有的不愉快，让我们一起忘川。你望着四季，我望着你的身影，轻轻的岁月如心喘息，狂浪与云里纷纷经过了天地，短暂的失去
不去提。只剩你眼里，我该如何走向你？这场梦会一谋烧一起，我会再次想你，无论醒或不醒，空中人世换你名。记忆就像是一片海，载着过去，摸着未来，心摊开，以蔚蓝浸润着黑暗。当你泛滥的等待不再相爱，我愿意靠岸。整首歌词也有谈到海哦，记忆就像是一片海，载着过去，摸着未来。我最喜欢的是这两句哦，记忆就像是一片海，载着过去，摸着未来。这是电视剧《沉香如屑》的插曲哦，陈毅所演唱的《忘川》。那他在描述的是剧中人物印渊君呢，他想要呢祝福他所爱之人哦，在所爱之人呢必须通过忘川呢忘记他，才能重新投胎做人。可惜的是呢，他心爱的颜淡呢走了800年都无法忘记这一段刻骨铭心的爱哦。那在这一段电视剧里面，绿老师非常的同感，有感触哦，因为有的人对于爱情的摆放位置是很后面的，但绿老师这一生就只有一个目标，就是贤妻跟良母，其他的都不是我的重点。所以看到颜淡在忘川徘徊，然后到最后一刻了，他还是无法忘记他跟应渊之间的情感，我是深深的被打动的哦。那我们现在画的是泥泽破这个图形。如果说生活是一片海洋，记忆呢就是海洋中的宝石，我们就让它发亮吧。这个叫做生活捕捉美好，生活的火花，我不称它为碎片，碎片好心碎哦，我们称它为宝石吧。掀起一抹微光摇摆，只剩在晚也要双双徘徊。你可以在那天你爱人之怀曾与我悲哀，但我散开我还是会带着你好。为什么我今天就是在生活的平静，我们是用泥泽破呢？因为泥泽破这个图，大家可以发现它是可以重复画，甚至你可以画出你就是画不对的地方，可以把它涂黑，把暗角涂黑。譬如说，我觉得我这个地方这么太锐利了，我就可以把它磨涂黑。所以呢，我认为它其实就是一种自我疗愈的过程哦，就是帮助我们呢，生活呢里面有非常多你不能做主的事，当这些事情发生的时候呢，你眼睁睁看着它对你席卷而来，你感到手足无措的时候呢，在画泥泽破的时候，你会觉得你有在修补，你会觉得你有在重建，你会觉得你自己好像是可以掌握这件事情的人哦。而且加上它本身是有宝石状态的，这个可以画上光泽，所以你就会越来越觉得说自己好像还不错，自己好像在这一个事情的处理上我好像是 OK 的。好，所以呢我们就是用这样的方式呢来把刚刚画的连结跟宇宙下的订单再用宝石呈现。所以你这个时候就是用着这个边，然后慢慢的，哦，原来是这样哦，你就可以呢把生活的宝石找出来。假如它是一个碎片的状态，那我们就把它变宝石吧，对不对？
慢慢的变，你就会发现哎呀自己还不错的，对不对？我们来听一下沉香的主题曲片尾曲张杰好张庆莹所演唱的歌。走到你身，回过头为我守一望，催眠的缘分在暗夜里藏，情字落晚香，寂寞的烫烫住思念的伤，遗忘岁月凉，洗尽前尘任由你依稀模样，轮转中为此念风长，一世繁华人间一场落花风，听天一阵落花中，看过红尘的眼红红红，你是遥遥天上一捧秋月容，只敢潇洒不敢。好，听着这一首沉香，好像又回到了这个沉香如屑，我在追剧的那个时候啊，虽然它的结局有人呢觉得跟原著呢相差太多，所以觉得不好，但呢绿老师觉得哎，有时候不一定要皆大欢喜的结局哦，就是留白留白也是一种很美的结局，我是这么觉得的哈。人生不一定要这个百分百一百分，虽然我是情痴情种，而且呢是一个就是呆萌在感情上的一个表达呢，事实上我也不知道，我就是很真而已，其他都不行，也没有什么算计的心，也没有什么策略都不懂，就是傻傻呆呆的，然后勇往直前，但呢这何尝也不就是我的特质呢，好，所以呢每次呢看到那个女主角都是很呆萌的，我就会觉得哇跟我好像哦对，但是人家就是女主光环嘛，所以都会得偿所愿，然后呢就是啊当然了，偶像剧里面就是充满着就是风花雪月哦，不过生活就是柴米油盐酱醋茶，所以如何去面对生活里面的难关呢，才是我们呢看戏完之后学到的。像这个在这个戏剧里面当中呢，这个女主角呢就是跟男主角说，为了大局哦，那个你不能，我不能再爱你好，因为呢你有苍生要守护哦，听到这句就很感动哦，对不对？所以最后他们两个就双双的以自己的命哈、哦、结束，然后来回报这个世界哦。所以男主先死，死完之后女生就随他而去，因为他说没有你我也不能苟活于世了。那他们之间的爱就是分分合合哦，但是因为自始至终都是彼此互相爱着的，所以呢也没有第三者，也没有呢任何其他的考验，那当然就是爱到死去活来哦，那这个就是我们最爱看的嘛，对不对我们就喜欢看真心诚意，然后呢一生只有一心人，然后呢白首到老这样子的一个剧情。那韩剧里面也很多啊、哦、甚至以前什么韩剧壁咚啊等等的，所以今天我们从这个生活的平静谈到图画，那谈到了戏剧，因为我要谈的就是一行禅师一行禅师他说艺术是无所不在，所以不用去谈艺术。那我觉得看剧也是一种艺术行为耶，你们看着这些人呢打扮呢穿越古代，然后呢剧本啊音效啦、啊、其实也是一个艺术啊，对不对？所以有时候看戏也真的觉得好好看哦，然后你就会看到呢停不下来，对不对？看到停不下来你也是从事艺术行为啊，对不对？就像我们画图画画画画到停不下来一样好，那这句呢跟大家报告，绿绿老师呢跟四叶呢还有先生在追的一部戏叫做《梦华录》，好，就是这个
大咖云集的一个梦华录哦，如果有兴趣的朋友们也可以一起来跟跟看，它是比较呢扎实的，不是仙侠传，它是属于这个历史生活剧哦。那它的设定是在宋朝，所以它这部戏的好处是它会有一些宋朝小百科，比如宋朝呢商业发达啦，宋朝有盲盒啦，宋朝有夜市啦，它就会在这个戏剧呢穿插，然后会介绍，我觉得这个蛮有这个跟亲子一起看的价值。然后呢故事的内容呢也不是偏情爱哦，它是偏一个女生呢，她呢洁身自爱，然后追求真爱的过程哈、哦。然后进度非常的快，所以呢你不会觉得有被拖戏、被耽误时间的感觉。果然大咖云集的戏呢，它的品质就会比较有保障哦，不会说看来看去呢就是两个人一直在那边虐。呵呵，情虐到整个人我们都觉得哦，等太久了啦，结束了没，对不对？好，所以那个绿老师最近在看的梦华录，我们来听听看他的主题曲。那梦华录呢是由这个刘亦菲跟这个陈晓所演出的哦。那他其实引用的是关汉卿的戏哦，关汉卿。那我们来听听他的主题曲不息时光，也是张庆颖所唱的哦。好喜欢这一首不息时光。风月为你痴狂，谁为你不惜时光，等地老等天荒，等某天再回望。你看这个歌词也相当的美。剧中女主角赵盼儿呢，一开始呢就是一个卖茶的姑娘哦，然后她遇到的这个官人哈，就是陈晓演出的顾千帆，他们两个一开始是不对盘哦，可是后来呢，这个因为赵盼儿她相恋三年的老公哦，他们已经有婚约了，却因为考上了这个状元呢，而就是娶了王公贵族之女，这个其实跟这个《唐人传奇》里面很多也很像，就是。比如说陈世美啊，好，比如说霍小玉传啊，比如说崔莺传啊，里面都谈到了男生呢，因为呢，就是考取功名之后呢，就抛弃了贤妻，抛弃了未婚妻哦。但是在这部戏里面，因为我才看了前几集哦，你不知道后面怎么发展哦，他就赵盼儿就跑到这个佛祖面前说，我愿得一人心，所以呢我相信他不会抛下我，我一定要去亲自问问他，其他人说什么都不重要，重要的是他说什么。这个真的是蛮倔的，可是跟我个性很像哦，除非对方说了什么，不然我还是不离不弃，因为相信爱嘛，相信爱不会走的。
谁为你不惜时光分地老等天荒，等明天再回望，笑看所有沧桑，执子之手不负思量。再陪你去看细水流长，如果两个人真的有缘呢，哈，我想就是会在一起的。那无缘呢，你只能祝福了。人生缘长缘短，哈，缘起缘灭。如果缘长呢，我们就陪伴；那如果缘短呢，我们就祝福。在很多的历程里面，绿老师常跟很多的学员这样说：不管是亲情啊，好，不管是友情啊。不管是爱情啊，在亲情里面呢，我们通常会最先送走的是我们的父母啊，我们的比我们年纪大的长辈们，所以我们学着放手，好，学着呢祝福，学着呢让他们在最后这一程走得有尊严，走得很安稳。我也常常在想，昨天一张照片也让我思考很久。一个独居老人呢，有人送饭，但是已经太多天没有领饭盒哦，所以呢，他们就破门而入，结果真的，这位老人家真的去领饭盒了，他病倒在地。那触目惊心的是，他脚上的指甲哦，已经卷曲变长，所以指甲太长，他也没办法走路哦。那就让绿老师想到，之前我婆婆的指甲都是我在帮她剪的哦。就算是我怀孕大肚子了，那当时因为她骑车摔车骨折，所以呢，绿老师呢，就是大着肚子服侍婆婆的时候，婆婆说想要剪指甲、剪头发，绿老师也没有在乎那个什么传统的，不能动刀哦，不然宝宝会有破相哦。啊，不能动剪哦，因为剪刀呢对宝宝不好。我也就帮我婆婆剪头发、剪指甲，包含她到最后就是去机构前还清醒的时候，我帮她就是洗澡啦，然后处理她的排泄啦什么之类的。好，那我记得我婆婆在还清醒的那一天晚上呢，她就握了我的手，跟我说了两个字哦，谢谢。从此以后呢，她就再也没有就是我们的妈妈了哈，因为她就说她是我是小三，然后呢我先认识她先生，她就一直活在那种小三抓奸记里面哈。因为呢就是可能她年轻的时候遭遇过这种苦，所以她退化到我已经忘记我们，但是她还记得年轻时候的痛苦。所以那个时候我一直就是婆婆常常就要棒打小三，那我常常就在逃，躲来躲去的哈，但是又要顾她，又不能被她打到哈。哎，回想起这个长照的历程，十几年来哦，大概也可以写一本书了。但是呢，我们唯一不舍的就是这个断舍离，到底是要自己继续顾下去呢，还是让她给专业的人照顾呢？哈。可是后来也是因为我生病倒下了，所以不得不做出决定了，因为我已经没有能力去照顾他了哈。那这就是绿老师的感想哦，就是时光会告诉我们很多事，那这些事呢会帮助我们去成长。所以缘浅就放手祝福，虽然心很痛，虽然舍不得，虽然万般无奈，但是你还是必须做，必须放下，必须，这些必须的必须就是 peace is， 就是那个平和啦。没有听到前半段的同学们看一下， peace is every step， OK， 这本书是今天我们的推荐哈。好，那我们最后来做收尾喽。早上的8:50了。
轻轻地把界限推开。我们向宇宙下订单，愿我健康，愿我快乐，愿我平静，愿我睿智。愿我岁月静好，愿我得偿所愿。愿你健康，愿你平安。愿你快乐，愿你心想事成。愿你岁月静好，愿你得偿所愿。愿千千万万灵魂如你则破这个图形，轻轻地抹去曾有的悲伤。生活不只是碎片，生活可以打磨，生活是宝石，生活是火花，生活是来来回回的磨合，生活是重建，生活是禅。在呼与吸每一步路程，我们建构完成跟未完成的故事。尼泽破画下你的界限之后，保护伞再填满你的图形，就像我们的爱不要太锋芒太露，就像我们的善良是一种选择。如果你年代跟绿老师差不多，你应该看过这样子的一个就是洗石子的浴缸。小时候我最喜欢在浴缸里面玩水，然后呢洗石子的浴缸呢好鼓溜哦，就觉得好干净哦，然后就觉得好有味道哦。所以我会这么的念旧，也有可能是我的生活呢一直呢都充满着捕捉当下的美好。因为这些美好呢让绿老师觉得此生无憾，而且让我觉得说我的付出是值得，从来不用去算计要不要付出，而是觉得在付出的当下就已经获得了幸福。所以我常说自己是个幸运的人，是这个原因。就算是哭着也觉得自己很幸运，因为我还有哭的能力，我还有解决事情的一个力气，我还有选择。内心平和的每一步路就看你怎么去转念。内心平和不是一个骗术，因为它骗不了自己。所以每天诚实面对自己，每天记录美好的事情，那就是你对生活感谢的第一步。如果我们都一直看着碎片，我们会痛苦不堪，因为拼回来不是那么容易的事，因为有可能那一片已经不见了。但是我们看着美好就容易多了。今天你是什么样的图形呢？记得把自己找回来，慢慢的让你这颗宝石发亮，也是你此生的目标哦。不要因为呢有人说了你不是宝石，你就感到质疑自己。不要因为有事情呢阻碍了你，你要相信他们是你的比例石。人家说宝石就是要磨嘛，不打不磨怎么会是宝石呢？所以当困境来临的时候，你就记得他们在打磨你。爱你的人是温柔的打磨，是你的蜡光。欺负你的人也是你的打磨，是那台打磨机，你跟他必须和平共处。
最重要的是你自己怎么看待这些事。你愿意让自己发亮，你就会亮。你把自己暗淡了，你就暗淡。而此时此刻，没有人可以评价你。你不想当宝石，想当石头，可以啊。我们不用每天都发亮的。我想在尘埃里待一阵子，可不可以？可以啊。我想要暂时不被发现，可以吗？可以啊。人生的时区只有自己，这一生看起来很长，但是又很短，所以怎么走就是看我们自己。在尼泽珀这颗宝石，天然宝石的完成之下，你是否想起了你自己跟自己的约定呢？午夜梦回，我们常常会哀叹啊，我的年轻，我的岁月。不如从今天开始，让这些哀叹变成是正能量，说哇，我的幸运，我的宝石。想当年呢，我被医生背叛，因为车祸重大撞击，骨盆旋转36度，在台中荣总被宣告我将终身不孕。从此我踏上了不婚的路上，没想到在几年后我生下了4夜，而且还是入门喜呢。这一切的一切，老天爷都在看你，你很努力，你有爱，你就能得偿所愿。也许不是当下，不是像中发票那样子的喜悦，而是让你人生中了大奖。我觉得人生我已经中过大奖了，就是拥有4夜。所以接下来的所有的一切都足以让我用这个大奖的余味去承担。这就是母亲，世界上最坚强的动物就是母亲。为什么要用动物来形容呢？因为母亲呢，在哺育孩子的过程是真的像兽性一样，我每天产出 1500cc 的奶，然后不断的喂养4夜，这样喂了1年半，大家可以想象吗？所以有时候觉得妈妈的唠叨也很像兽，就像一只这个停不下来的这个鹦鹉吗？还是什么小鸟？好，妈妈其实会有很多的状态，有时候是恐龙大吼，有时候是狮子，对不对？那这些当母亲的兽性都只是为了孩子好。所以我们常常在家里扮演动物园的时候，我像今天早上就跟四爷说，因为四爷会有起床气哦，我没有，所以我不太能理解，可是后来慢慢了解了，他跟我先生是一样的哦。所以早上不要谈正事，早上只能谈什么不谈。那我今天就跟四爷说，你想要妈妈变恐龙吗？他就说不要。我说好，那接下来我要说什么话你都知道咯，加油。就这样，亲子之道呢，由自己决定。哇，这是我的宝石，你的宝石完成了吗？你的宝石还在吗？最后我们擦亮我们的宝石。想亮哪里就亮哪里，自己决定。一点点也没有关系哦。今天的功课已经完成了，亲爱的，回去想一想，你内在的宝石你擦亮了没？如果没有没关系哦，时时勤拂拭，不会惹尘埃。慢慢的慢慢的，我们的内在会打磨打亮，我们用一辈子来学
不用害怕学不会，只怕我们没有去做过。今天可以看到白云，今天可以听到鸟鸣，今天可以吃到好吃的食物。今天我先说，哎，木瓜熟了，你可以带去私塾吃。我就觉得这样好幸福哦。你的幸福在哪里呢？好，我们最后把我们的宝石画上周边的亮光。奇怪了，明明是打黑，为什么会是亮光？因为有黑暗处必有亮光处。我用的是纸笔上面的余墨，那如果你觉得墨不够多，可以拿另外比较黑的、比较粗的来再熏一熏、染一染。经过岁月的累积，我的纸笔上也有墨咯，它就会有自己的墨。好，这是绿绿老师今天的内在宝石它的状态。感谢宇宙，感谢所有的伙伴同行，我们再一次以慈心、以善良来回应这个世界，我们一起连结共振，来疗愈这个世界上所有的伤心、所有的悲哀、所有的意外，让这些不好的能量在瞬间转成满满的正向能量，注意我们的内在，帮助我们的内在。不负时光就是我下次的品牌名称咯。谢谢大家今天收看收听，不管你是在直播或是在 YouTube 上面看到，都欢迎您转发关注我们，开启小铃铛，订阅我们公益直播，希望可以向1000的订阅数来前进。到达的那一天，也就是绿绿老师功德圆满的，在现场的演讲超过1000场，那在网络上不止1000场，但是在 FB 啊，不对，在 YouTube 订阅上希望可以达到1000。1000代表是千千万万。我妈妈曾经说过，1000万分的心意就足以打动一件负能量的事，所以我们常说千万千万嘛。祝福大家在今天星期一展开正能量。这个礼拜开始也是绿老师忙碌的开始哦，在10月份以后才会开始呢，回归我们的小世界、小宇宙。期待大家再次重聚，再次一起舒心疗愈。我们下回见喽，拜拜。